南投县受到了巴威台风的影响，许多路段的路树倒塌，造成断线或者碰触到高压线等等事故，一度多达有4229户停电。详情立刻连线记者张成宇。合作观众台电是冒着大雨，穿着雨衣到处奔波，忙着抢修。这是位在南投草屯南平路烧沼的抢修画面，因为受到了台风侵袭，全台各地是狂风暴雨，尤其是在山区的部分，一堆路树或竹林倒塌，造成了电线被压断、扯断或碰到了高压线的事故。根据台电统计，南投县一度曾停电4229户，主要停电的地区是在竹山跟鹿谷，总共有5个村里。经过台电是动员人力来抢修，截至下午2点为止，停电的户数已经降到了1406户。台电力拼今天傍晚就要全数复电。另外，在彰化的地区就更夸张了，一度有14632户大停电，到下午3点为止，只剩下48户停电。而停电的区域主要是分布在芳苑乡跟田尾乡。台电现在也还在努力的持续抢修当中。以上是现场最新，将时间交给棚内主播。巴威台风带来强劲的风势，导致在彰化市民族路的巷弄里头，一栋老旧的木造屋倒下了。倒塌瞬间还拉扯到了电线，喷出火花，冒出了浓烟。当时凌晨2点多，吓坏了熟睡当中的民众，还好立刻通报了消防队，邻里也帮忙灭火，才没有造成更严重的灾情。凌晨2点07分，雨不停下，建筑物突然倒塌，拉扯电线，冒出火花，还飘出浓烟。这是一栋位于彰化市民族路巷弄内的旧式木造平房，年久失修，在巴威台风阵风不断灌入下，轰然倒下。巨大的声响与震动将睡梦中的邻居全数惊醒。什么原因？台风啊！台风是风大还是讲雨伤多？风大，这个风最多好多了，预兆有预感啊。木造房倒塌处已经拉起封锁线，只见木头、铁皮散落，变成废墟，完全看不出建筑物本身样貌。住户形容事发时就像打雷一样，由于电线走火，民众赶紧通报消防队，并协助扑灭火势。根据了解，这栋建筑物没有人居住，屋龄超过数十年。这回巴威台风带来的风势让老屋应声倒塌，还好当时是深夜，否则可能伤及路过民众。消防局也呼吁民众，台风期间要更加留意老旧建物的结构安全。东新闻陈永义在彰化报道。新北福隆海水浴场目前正在举行沙雕展，但是今天上午在福隆一带的风势非常的强，因此目前沙雕状况如何呢？现场最新，立刻连线记者巧君告诉我们。好，各位观众，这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在新北的福隆海水浴场，可以看到目前呢，现在的整个天气状况呢，雨势是有比上午更加剧烈。不过啊，阵风的状况啊，现在大概是7级的阵风左右。那当然，福隆大家最关心的呢，就是海上啊，这大家很喜欢的这种沙雕作品。那这些作品呢，原本是预计展出到大概10月，这次因为受到巴威台风的影响啊，目前主办单位呢是提前将这个沙滩封闭，并且堆高了这个沙墙，要来做一个防护的动作。那显然目前呢，这个沙墙的防护工作做得非常的好，因为大部分的沙雕其实都没有受到损害。可是至于这个沙滩什么时候可以重新开放呢？我们刚刚也实际询问过主办单位了，他们表示啊，其实要等到这个海景啊已经完全解除之后呢，他们才会后续再进行安排这个沙雕师进场做一个细微的修复动作。所以最看什么时候可以开放呢？大概要到礼拜1或礼拜2，而主办单位会再公告给大家知道实际的开放时间。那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消息，对吧？时间镜头交换台北棚内。而另外看到，在台东虽然没有下雨，但是风很强。太马里溪的河床掀起了强劲的风飞沙，村庄笼罩在沙尘当中。现场最新，立刻连线记者李玉丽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们赶快带您来看，在台东这边现在风势造成的这样的一个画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在路面远方看起来像是有白雾这样的地方，其实就是当地的风吹沙。但其实我们可以看到，在太马里溪这边呢，因为受到台风的威力的关系，
现在当地呢就可以看到一片雾茫茫，村庄也笼罩在其中。那尤其是呢，除了这样的一个视觉上面相当惊人，那另外呢，我们从这个路树目前呢这样子一晃动的一个幅度，也能够看得出来风力非常的强劲。那尤其是呢，其实在当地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呢，雨势是间歇性的，不是像是之前像在新竹这么大。不过我可以看到，在当地其实还是造成了一些灾情，例如现在呢，在太麻里这边呢的嘉兰村有部分的住户家里头是停电的，目前正在通知台电抢修当中。而尤其我们可以看到这样风吹沙的这个状况呢，也影响到交通，在外面的民众也相当不方便。这是我们能够看到目前台风所带来的威力。以上是掌握到情形，把现场交给棚内。而说到了台东，受到巴威台风影响，全台几乎都是停班停课。不过就在台东，是本岛唯一没有放台风假的县市，让当地的民众哀嚎，戏称县长饶庆铃是最难放台风假的县长。不过县府也解释，维持上班上课的主要原因，就是因为中央山脉台东位在背风侧，因此这回风和雨都没有达到台风假的标准，强调是依据中央气象署的资料做出的专业判断。台东市区一早，大批妇女照常跳排舞。巴威台风来袭，台东县除了绿岛兰屿停班课，是台湾本岛唯一没有放台风假的县市。县长饶庆铃脸书就被灌爆，质疑全台都放了，台东为何没放？县长咕噜咕噜，没办法，人均 GDP 比较低，只能认命上班。但有人认为很合理，因为真的没风雨。我们叫做合情合不合情，就看天气嘛。今天礼拜六本来就是放假，你那个私人公司你放假还是扣钱啊？台东人爱钱啊。风雨没有很大，不是说台风就要放假，不可以。市区早上飘起小雨，海边浪况比起前2天也相对平稳，但对于要上班的人来说，真的好想放台风假。其实台风也北偏，最重要的是中央山脉，它作为一个护国神山，也是有效的阻挡了风雨对台东的影响，所以我们今天才会宣布正常的上班上课。副县长表示，如果风雨有变化，将会适时因应。但这回完美躲过台风，就是因为中央山脉让在背风面的台东风雨都不大。要放台风假有3个条件，第一个就是暴风圈要涵盖到，然后风力要达到平均风要7级以上，阵风要到10级以上。平均风是5到6级，阵风是8到9级。专家表示，台东在11号下午估计平均风5到6级，阵风8到9级，晚上风又会更小。这回是基于专业判断，才成为全台本岛唯一城市得正常上班上课。东森新闻在台东报道。而台北市长蒋万安今天一大早8点坐镇灾害应变中心，他受访强调，平地接下来会有10到11级的强阵风，雨势呢也是大豪雨的等级。而至于新北市长侯友宜则表示，在新北市市区的阵风可以达到8到11级，沿海也有11到13级的强阵风，所以绝对禁止民众戏水和观浪。好，还有没有哪个单位要补充？副 EOC 点名各区公所听灾损，蒋万安不停做笔记划重点。尽管心中最担忧的港湖目前没淹大水，但他丝毫不敢松懈。平地会来到10到11级的强阵风，雨势累积24小时的雨量会达到390毫米，这种大豪雨等级。那山区更不要可能是超大豪雨。台风巴威持续发威，新巷弄商家老早关门，临县的民众撑伞也只能往超商去。首都一早明显有风有雨，风势大到所以让北市红线高架段暂时停驶。有测到10级的强阵风，那依照规定，水检运公司针对平面还有高架道路段来暂时停驶。蒋上呼吁市民朋友放假待在家防台，不过舆论关注他连放2天台风假，社群终于出现帅照，难道有帅照就会放假的都市传说已非传说？我说过这些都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做好各项防灾的准备工作。北市关注防灾，临近的新北大家长侯友宜也严阵以待，危险区域千人彻底，全程戒备，不容有意外发生。市区的阵风是可以达到8到11级，当现在大概是外面是风最大的时候，
沿海跟郊区的强阵风预估达到11到13级。双北一日生活圈8为影响部分大众交通暂停营运，侯市长再次呼吁市民一定要避免做这些事。北海岸、东北角，包括我们新北市的很多的河川流域里面，一定要避免前往戏水观浪。这部分绝对严格的禁止。双北首长拼防台，局处上紧发条，避免扫到台风尾。都市潘颖章、陈夏宇、刘教在台北、新北综合报道。